意大利国防部长科罗塞托日前表示，意大利不可能按照北约的要求，在2024年实现将军费开支增加到占国内生产总值 2% 的目标，即使到2028年也很困难。根据北约的估计，意大利今年的军费开支将相当于该国 GDP 的 1.46%。 盯着大事，网上论兵。大家好，我是魏东旭。军费达标这个问题上啊，北约很多的成员国确实是步调不一啊。比如说啊，像一些经济比较困难的这样的一些北约成员国，想要进一步的增加它的国防支出，达到国防支出占 GDP 2%的这样的一个水平，其实对于很多的北约成员国压力是比较大的啊。那么一味的针对俄罗斯采取这种挑衅性的这个军事部署，那么有一些实力比较强的北约成员国可能能够拿得出这笔钱，但是呢，还有比较多的北约成员国会面临比较大的这种经济压力啊，或者说财政方面的这样的一个负担。所以我们看北约内部啊，也并不都是啊想要强化自身军事力量的这样的一些成员国。那么有的成员国呢，还是出于自身国家经济水平和军事实力的这样的一个现实的这样的一个考虑，是希望啊不要花太多的钱。那么可以说呢，军费不达标可能会影响北约内部的团结啊，因为有的这个国家就很强势，非要要求他的盟友提升军费，或者说呢购买更多的先进武器装备，最好呢把这个军事强国的这些武器装备啊向实力比较弱的这些北约成员国要进行这样的一个推销，或者说进行强行的啊这样的一个出售啊。那么军费不达标的这样的一个问题啊，它在短时间内是没有办法解决的，因为北约它的内部也并不是铁板一块，有很多的分歧，有很多的这个裂痕，包括针对现在的乌克兰危机，那么我们已经注意到有一些北约的成员国已经明确表示不能再向乌克兰提供军事援助了，因为这个钱实在是花不起了。